的大卡车只因多拉了一点点，导致比司机八字还硬的后桥硬生生折断，断成这个鬼样子，浇水显然无法将其复原。好在巴基斯坦的野生修理团队24小时在线待命，他们个个都是老板重金网罗的民间高手，年纪轻轻就实现了年入过万还差9800的小目标，更是拍着胸脯保证只要2000卢比就能让这根断桥原地复活，再战30年。首先把断桥上的轮胎拆下，再次检查发现轴头的裂缝大得离谱，拳头伸进去都还有富裕。固定后桥的骑马螺栓也没能幸免，硬生生被轮毂啃断了1根半。师傅先把端盖螺栓逐一松开，再卸下固定轮毂的巨型螺母，轮毂顺势退场，动作行云流水。在巴基斯坦的大街小巷，超载断轴爆胎几乎是循环上演的日常剧情。野生师傅们早已见怪不怪，路边开修更是家常便饭。经他们手里起死回生的后桥，从村头能排到村尾，更是让不少八字不够硬的司机少走许多弯路，提前抵达人生终点，再也不用为了生活而奔波。虽说老八师傅号称万物皆可焊，但这种关键受力件多半还是得老老实实换新。随后抡起80大锤一阵输出，后桥拉杆被震松，整个断裂的后桥总算彻底分离。接下来才是真正见识老八绝活的时刻。断裂的后桥很快被送到这家赫赫有名的维修铺，师傅先把桥壳架到专用支架上固定稳当，随后推上压力机开始校正。随着液压缓缓下压，原本张牙舞爪的裂口被一点点逼回原位。压装完成后，师傅抄起电焊，把轴头尚未完全断裂的部分直接熔断分离，紧接着又切下一段合适尺寸的钢管，接下来再横向剖开，随后再通过压力机压合收紧，相当于现场手搓出一个加厚衬套。等接口焊死后，这个自制衬套被嵌入断裂轴头内部，再与轴头焊接固定，形成内外双层结构。原本脆弱的受力点瞬间升级成套娃式加强版，承重能力直接翻倍。看来只要思想或滑坡，办法总比困难多。接下来就是对整个裂口进行满焊覆盖。这位年仅30却略显沧桑的老八师傅拥有31年焊接经验，焊接技术更是能顶破楼板。在消耗了749根焊条后，一道厚实饱满的焊缝终于成型。老铁们觉得这手艺能打几分？随后这根重获新生的后桥立刻装车，火速运回维修现场。为了不耽误司机继续奔波搞钱，野生维修团队直接开启加班模式。后桥被几个人合力推进钢板弹簧下方，好在这根并非驱动桥，少了传动结构的牵制，回装难度直线下降。师傅先用千斤顶把桥体稳稳托起，崭新的骑马螺栓立刻插入到位，螺母依次锁紧，每一下都干脆利落。接着是后桥拉杆的复位，同样用千斤顶辅助对孔，销轴顺势穿入，没有什么高端工装，也没有精密量具，老八师傅靠的就是经验和手感。桥体彻底就位后，刹车系统开始回装，该有的安全环节一个不能少。轴承抹上厚厚一层黄油，确保高速运转时顺滑不发热。刹车鼓依次装回，锁止到位，保证制动响应干脆可靠。夜色已经降临，但师傅们并没有收工的意思，趁着手感正热，索性把轮胎也一并装上。随着最后一颗螺母拧紧，这台刚刚断桥的大块头再次满血复活。